取消，我一定要飞啊！是啊，就上。由于天气恶劣，我们这么做也是为乘客的安全。喂，帅哥，我腿疼，能不能送我一程？不敢飞机，谢谢。机票钱退过，还有住宿，你看什么？总之，我们现在不要睡机场。不，让，喂！你们香港人怎么做事的？太过分至少让我了！们合法啊！是啊，停！哎呦，谢谢。老板，太过分了！哎，怎么这么多人啊？跟你没关系，你的飞机没事。那登机牌，酒店订好了，14号闸口，还有20分钟就起飞，快点！哎，要不算了。我是宇宙大王宋仲基，我一定要上飞机，让开！哎呀，我服你了。Hello， 苏太太你好，我是 Win Brothers 的 Richard， 我正好要去比利时出差，不知道你在哪里。如果你收到短信，请回复。媳妇儿啊，这次死定了！小姐，气流而已，不用紧张，不用抓得我这么紧的。撞车比撞机容易。是真的，我们的航班编号是 SAA9413，登机口是14号，而且预计降落时间是14点14分，还有座位号。我是14D，你是14C 啊14C 又怎么了？ 14仙啊！你才先死！喂，你干嘛？你别吐，忍住！小姐，有人想吐！喂，干嘛给我白纸？哇！当然是谢姨爷。各位，这次的航班是我们的资深机舱服务员 Ada 姐最后一次为大家服务，希望各位亲爱的乘客可以写下你们的祝福，送给 Ada 姐。谢谢各位乘客。大吉大利，居然玩这个 ！Sorry 啊，吓死人啊！怎么，米刚 ？Richard， 你去哪儿啊？比利时，那儿的巧克力很出名啊，一定要尝尝。忘了告诉你了，苏太太跟程峰现在在我身边。他们没去比利时，是我叫程峰放假消息给阿如。我早就知道 Gary 跟苏太太关系一般。我介绍 Gary 去13楼工作，是因为他在跟首富的女儿拍拖。我在铺第2条线。你这个叛徒，你有种！本来我没打算玩得这么大，但谁知道你居然放我轮胎气，这么小学生，我当然要给你点回应了。米刚，这个仇我一定会报的。Mike， 这次要不是因为你，我根本就没机会做长剧这个角色。莫先生跟我是老同学，举手之劳。麦克，阿米莎那份 IPO， 我决定让你做 sponsor。Thank you。先生，你怎么了？我突然心脏病发，飞回香港吧。我们遇到气流，你先坐下吧。不行，我很难受，我要回香港。很危险的，你先坐下。跟机长说，马上飞回香港。你冷静点啊！先生，你怎么样？小心点。你醒了，你的命可以保住，不过你的脸就救不了了。怎么会这样啊？不止这样，你的脸还有90%烧伤，你不能演戏了。我是不是死了？
耍你的啊，傻瓜！胆子这么小，叫你过马路别玩手机啦。我听不懂你说什么。哎呀，放心，没毁容。你看，没事啦。那你看看。镜子这么糊。对呀，你深度近视。我深度近视。哎，戴上眼镜。来，那清楚了。这是谁呀？哇！人还是鬼呀？这谁呀？这么丑啊！喂，镜头，为什么你是你，我不是我？搞什么？喂，你够了啊！你的戏真的很烂啊！别吵，头发又多了，想怎么样啊？喂，你别以为你能骗到我，不用了，太过火了。你到底在干什么呢？做梦而已，是做梦，做梦，做梦，做梦啊！你干什么啊？不是做梦啊！当然不是了。喂，你干什么呀？喂，魔鬼啊！先生，你能看到我跳舞吧？当然看到了，这么精彩。那人是谁？谁？就是你啊！你仔细看看，就是你啊！手机借我拍张照。不借啊，不借啊，是废青。你说什么？废青，废青，抢我手机。废青，送给你的。表姨，表哥他不是真的疯了吧？还好把他抓回来，打了针，现在睡着了。明明说是皮外伤啊，怎么会突然之间疯了？医生说给他做了脑扫描，但看不出有问题。Oh my god！ 一定是我弄得表哥疯了。啊？你开车撞他的？不是，其实事情是这样的。他那天呢，就约了我去这家餐厅。奖门人啊，一起去。除非你拿到宝剑的纸牌人。韩国人啊，好。又说红豆冰，就这么点红豆。行，这我来解决。
拿来了。这个是东岩，不是宝剑。你是不满意这个韩国人，还是不满意我啊？哎，你别烦了，我加班已经很累了。OK， 要是你累，我就背你啊。那你饿了，我就煮面给你吃。你想要打人呢，我就让你打，好不好？表哥，你对我太好了。我前几天做梦，我梦到你不是我未来老公啊。要不，分手吧？你说什么？我说我们分手。要不玩个游戏啊？我数3声，然后背着对方走，但是不能回头的。你别后悔。我怎么知道他会发疯冲出马路？乐观一点，阿豹一定可以恢复正常的。到时候一定很尴尬。算了，我搬走吧。那我怎么跟表姐交代啊？要不你回加拿大吧？喂，那可不行。分手啊，不是分就是手了，小事一桩。一觉醒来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罗湖桥，